要跟杰伦哥跳一场篮球，现在在这儿，谁怕谁啊？是不是？更不怕。来吧，我们输了就叫怕怕，看看谁怕怕，看着谁怕怕。好，来喽。哇！哦，来唱一首我的歌好了。我以后就叫郭怕怕。怕怕，来，我们请郭怕怕唱一首我的歌曲。好，我唱的很好了，我一直在练习了很二十几年了，唱得很好了。听妈妈的话。好，谢谢。好，我们还是打球就好。我还没唱完，杰伦哥。